10年当中就没有群众举报吗？或者说有举报，但是这些个团伙们仍然可以平安无事的存在，或者是有举报啊，那么是谁可以把它压下来？这个是这样，扫黑工作呢，时间紧，任务重。公安战线的同志们呢，把所有的精力啊，都投入到了打击犯罪。至于其他事情，就属于调查了。属于调查，打掉了这么一坨黑恶势力，没有牵扯到一个公职人员，这说明什么呀？